我不介，我在学校不介绍我这部小说。虽然地推广可以卖的比较多，但是我在学校，因为我们有我的原则，就是我小大人系列在学校不推广。如果爸爸妈妈认为孩子可以看，在书店买给孩子看。其实，在我看来，我们还写到，就是说。 我们没有色情，如果认为台电影可以看，这个应该是没有问题。但是因为学校也不鼓励爱情，我们放到学校去，我觉得不好，所以还是不要啊，就是说不会在学校介绍这部小说，肯定不会。怎样推广？我放在书店里面，要买就买，要买就买，不买也不要紧。我印这个封面的时候。 我在中国，那时候我在中国很多讲座，我在中国一个月去巡回各个学校的讲座，中国人听到我写的是不给学校的看，中国人也很失望，为什么你要写这样的书？我觉得，我说我还是要写这个书，然后我就要把封面放得很大。我那时候的心情，我想封面我要它那样大，因为我喜欢这样大的颜色，那么这样大字体就不出来，人家看不到我字体，我的编辑们都很反对。 他说：“这样大的字体，人家看不到你的字，不是不用卖，我就心里想，卖不卖不要紧，有缘的人就买，没有缘的人算了，啊，就是这样子。我还是要这样大，送到印刷厂去，印刷厂又打一个电话来说，颜色太淡了，不突出，不可以。我说，要加多18仙，我说不要加，加的属10%就变成水桶的蓝色了，水桶的蓝色我很讨厌。” 啊，我不要水桶的蓝色，我一定要这个蓝色。虽然很淡，我非常坚持，一定要这样淡的颜色。所以，我觉得我这本书如果摆在书店是最看不见的书，但是不符合推销的原理。你不相信，你去看拉旺威的书，每个都很少，啊，就不符合促书的原理。可是我觉得符合我的心境，我喜欢这样就够了。 我拿回家去，我问我女儿喜欢吗？女儿说喜欢，那她喜欢就够了，就是这样子。喜欢吗？这样的封面淡淡的，还好吗？啊，还好，给我一个掌声，我才知道的。哦，谢谢。